啊，中耳炎的并发症，我们刚刚说就是主要是两个方面，一个是颅内的并发症和颅外的并发症。炎症刺激引起个骨质破坏，引起颅内的病变。那颅内病是什么东西呢？颅内是脓破坏骨质，引起个脑膜炎的发生，这种毒素，破坏了骨质钙，向颅内侵犯，影响了脑膜炎的发生，可以出现脑膜炎，导致脓肿。同时呢，这可以刺激破坏面神经管，出现那个耳源性的面瘫。同时呢，还可以破坏迷路，出现那个迷路肉管，出现什么眩晕的症状。所以眩晕就是耳源性的眩晕，这是颅内的并发症。当然还有颅外并发症，什么东西呢？一个是这种脓肿向外面侵犯，出现个耳后的鼓膜下的脓肿，这是一个方面。第二个是什么？颈部的脓肿，主要是颅内和颅外两个方面的并发症的发生。